皇上安排如此盛大的烟火，连臣无以回报，特意准备了一段舞蹈，感谢皇上圣恩。驰骋人间是潇洒，往后看有人在叹。一场花雨妖娆了四季，风花雪月多时候想起。还记得往事占据着心中多细。城内城外皆已搜遍，至今还未找到莫连城。假的，都是假的。镇魂珠、离魂箫、冰川灵草皆已就位，届时我会持续吹奏离魂曲，檀儿就能重新驾驭自己的身体了。可是正如你所说，你就会和那萧镇一样为此而牺牲。今生错过了，还有来生，我在下一世等他。